接的鸡蛋的，哦，有事的。每天各大小饭店、街上、写字楼前、学校旁，总有外卖小哥的身影。而在长沙某外卖平台统计的数据中，长沙外卖小哥蒋林以20,578单获得了年度榜首，成为长沙跑单王。现在只有一单在这里是吧？还有17号，现在送了十几个。按照蒋林的说法，除了等单的时间和骑车上路，下车后能用跑的就绝不用走的，每个订单都争分夺秒。喂，你好。哎，喂，你好，请问蒋先生吗？是的。喂，为什么我这个车你还不能停呢？已经过时了。就来了呢。每天从早上9点多到晚上10点的样子。凭借他每天超高的积极性和跑腿速度，跑单王名副其实。最多的送了100多单，一个月送2,300-400单，动作要快啊，迅速嘛。然后一般都是跑。在长沙点单的顾客里，男女比例为57%和43%。每天中午时段，外卖量会达到一天的顶峰。下午6点到7点是晚餐高峰，晚上9点开始，长沙人民的点单热情又一次被唤醒。夜宵时间里，订单量一直坚挺，而很多商家也看好了外卖的前景，特意安排专人来处理外卖。您有新的饿了么订单，请及时处理。现在打包吗？100单左右吧。啊，都是。都是刚才中午的。啊，对。还挺忙的，是吧？生意也挺好的。啊，挺好的，忙不过来了。那么看到现在这边呢，有几份外卖单。我们看到这个有，一般都是点的这个粉啊，然后价格呢在37块。这个呢，价格是也是点了一个粉，然后价格在26块。这个价格在17块。卖100单左右，基本上是在。一个中午。对，主要是点的粉啊，粥类啊。小吃啊，写字楼啊，住宅也很多呢。对于外卖市场的前景，大伙都普遍看好。很方便嘛，现在做外卖成本比堂食也要低一些了。可以啊，懒人经济嘛。现在说句实话，人也是确实有一点越来越懒惰，像我们在家。